局判罚请假已经1冬外，早暗总统赖清德表示讲，最近但局有搁再请示，但也决定同意予伊专心做复健。国造上水南海军河今仔日展开落水潜航测试，打算要参到50公尺深，来船目标要伫6月底进前来交船。台南安南区一间私立幼稚园的老师长期不当对待囡仔，尚无10个囡仔受害，教育局甲罚40万，14人袂当去做老师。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公视台语台中道新闻，我是丁雅俊。新闻头起先赶紧来关心，伫咧台南有传出安南区一间私立幼稚园的老师是长期会甲囡仔拍，也是塞囡仔的头顶，行为真粗鲁。教育局调查落去发现，讲这个老师伫1个月内不当管教行为就53件，尚无10个囡仔受害。目前这个老师是罚40万，而且14人袂当去做老师。教室内老师参学生欢喜咧活动，不过伫台南安南区的私立幼儿园，煞壁处有老师靠着囡仔互家长检举，一个35岁姓刘的老师对囡仔的无够6岁囡仔塞额头、扣搁甲拍，也搁硬钱物件叫伊食，这种苦毒的行为超过53件，有10外囡仔受害。老师还可以啦，觉得还可以。嘿啊，因为讲较坦白的人拢是做表面啊，不然太知啦。小班要好好的建立他们的一些秩序啊，或者是比如说排队啊，然后老师就是会有一些比较粗大的一些动作，就是比较大一点的一些行为。影片上看来，他们委员就是会判定次数。苦毒囡仔事件发生伫去年9月，教育局接到通报去调监视器。这个姓刘的老师有5年的经验，发生代志了后，当场互人施透露，嘛要互人罚40万，兼14人袂当做老师。当时姓陈的助理员嘛离职，互人罚6万块，联防防负责任嘛连带有责任。教育局落尾嘛甲这2个老师公告出来。学校这边后续也是会有安排一些课程，有关于这方面辅导的课程。会给老师多这一个方面的提供进修。希望所有在幼儿园服务的负责人或教保服务人员，皆应以正向管教的态度，友善对待每一位幼儿。教育局统计113年、114年这2年，拢总裁罚11个行为人。幼儿园本正是囡仔的安全场所，这款粗残的对待，囡仔甲家长真惊吓。教育局强调，教育场所绝对无容忍任何形式的暴力。记者楚在南采访报道。高雄有民众指出，最近伫咧这个凤山转运站是组织愈来愈多家友，也存在有一寡拍牌食酒的行为，甚至也造成环境的问题，互人唔敢暗时来这里坐车。针对这件代志，高雄社会局是回应讲，在现场大部分拢是因有去咧关心有坑道的这个家友，因会去加强暗时的巡访。透早单车的所在也有家友伫咧困。凤山转运站是高雄最重要的转运站之一，不过最近这几冬煞变作是家友挖规定的所在。有民众伫咧网络讲，足侪家友暗时拢困伫遐，互旅客拢唔敢来单车。政府有处理，但是是个人的问题啊。那他们晚上在这里睡觉，也不会造成危险啊。在那边开店吗？不会影响我们。他们很干净，不会偷。有人感觉无妨碍安宁，无影响。不过看现场的椅仔拢有铺起来物件架咧，避免家友直接倒伫咧椅仔顶。不过转运站四界拢会当看到家友的包袱啊，有一寡民众就感觉安尼足歹看。放当遮安尼落落水，感觉人也要坐车，感觉看遐人感觉。阮这代较无差人少年，就较奇怪啊。民众希望政府协助安置，不过因为生活习惯，而且附近有慈善团体会发便当等等因素，足侪家友应安置无偌久，就又搁登去现场。街友都没有被收容安置的一个意愿。那依规定，我们没有办法强制驱离或者是代理收容。那我们除了加强夜间的一个关怀及外展服务之外，因应近日的一个低温，提供临时安置的一个服务。交通转运站煞变作是家友生活的所在，社会局表示会加强夜间方式等等服务。若家友对社区有搅扰行为，会看案件状况，下单位来合作进行联合会勘甲服务。公司新闻陈焕武、柯正俊高雄报道。
剩无一个月就要过年啊！在彰化市公所伫今仔日是开始发放过年的敬老金，只要说户口伫咧彰化市满6档70岁以上的老大人，都会当领到一包6000块的红包。今年按算拢总要发出1亿9000万，这创下总金额新高纪录，就是要互彰化市的长辈会当留空间好过年。运钞车一个到位，虽有警察、警卫护送现金，这钱是彰化市公所要发予时代的春节敬老金。公所人员摕一沓搁一沓现金开始算钱，甲6000块装入去每一个红包袋内底。时代领到6000块的大红包，拢真欢喜。先生呢？嘿，我这个情况嘛。钱拢你在管的，对，拢我在管的。啊，当年领到欢喜无？我欢喜啊！啊，有要拍算要创啥物？没得帮啊！年节你知道吗？彰化市公所表示，若是自有财源超过10亿，得发6000块。只要户口设伫彰化市满6年，而且满70岁时代，就通领春节敬老金。今年有31911位时代符合资格，计共发出1亿9000多万的红包，总金额嘛超过英国纪录。敬老年金福利真好，咱的建设增加3倍，而且累计的税计剩余增加了3倍多，将近20亿。较早是足济，无转账的时都是现金，要算足济的，即摆有转账嘛，好一半。台湾已经是超高龄化社会，时代的社会福利是真重要的。彰化市公所表示，除了逐年发红包予时代好过年，公所嘛有咧规划打算去做社区的长照服务中心，希望予时代会当安心养老。记者杨淑晴彰化报道。要过年啊，家家户户即马嘛拢开始咧大摒扫，这无爱家具、畚箕嘛拢陆续清出来。新竹县的环保局表示讲，根据统计，去年这回收量甚至来到17000袋畚箕，而且因为大部分即马拢是使用独立桶的畚箕，更较歹拆开回收，互因面临正大的挑战。甲拄回收回来旧碰层，放入大型处理机具进行破碎甲分类，然后清洁队员咧过年前真无闲。新竹县环保局指出，新竹因为有科学园区，社区人口流动速度紧，加上真侪人无介意困别人困过眠床，也增加碰层的废气数量。过年期间的巨大废弃物产生量大概会是平常的1倍左右。那特别是近我们县内的园区或者是几个产业园区。附近有许多的租屋的族群，那随着族群的流动，也会造成那个租屋的废床垫废家具的产生增加。根据新竹县环保局统计，去年旧碰层的回收量有17000点，而且有愈来愈多的趋势。加上这几年碰层愈做愈有工，也增加回收技术的困难。10年前，我们传统床垫跟那个独立筒床垫。占比大概是8比2，那现在呢已经变成9比1，就是独立筒的是9成，传统的已经变成只有1成不到。传统床垫通常都是一张表布包裹了一个金属的床架，那现在的床垫有分独立筒的形式，那它的整个铺面的层数也增加，造成整个处理情形上的更为的复杂。目前新竹县家具回收厂只要咧过年前，拢会出现碰层山，然后相关处理人员真无闲，也成做清洁队员新的挑战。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来关心国造创水南海群号今仔日展开头一届的落水尖项测试，这届拍算是要创到50公尺深的所在，台船也目标是要伫咧今年6月底进前来完成交船。另外，因也有伫咧网站解说讲，其实和其他国家比起来，咱的国造创水南的建设速度其实算紧，经费也无算介悬，配合着图表来回应各界质疑。豆豆对高雄港驶出，地船证实国造创水南海群号29尾头一届创水航行的测试。海群姐，大声发加油！军事民众有红布条全力支持海群号。各有民众特别对台南走来进境。一早就从台南出发过来这边，想要见识一下，对我们国造的前舰到底长怎么样子。根据规划，海群号这届测试将望镜深度会来到50公尺深，专家分析水面甲外壳承受海水压力的情形，会是观察的重点。
今天的测试，假如顺利完成的话，就要进行深海测试。那深海测试就会到小琉球以南的海域来进行更深的一个海域测试，各个舱门的水密哈，然后呢，那个钢板能不能承受相关的压力，其实呢都要经过不断的调校，因为这个调校呢不是用人眼来看，一定用科学仪器去检查。因为之前海鲲号伫测试的时，捌发生过药压系统有问题，国民党的立委马文君关注相关的问题，敢已经拢改善，因为代志关系到测试人员的安全。像如果说有一些装备你都还没有到位的时候，勉强去做，不管是浮航或潜航，其实都还是会造成很大的安全疑虑。延宕归延宕，但至少呢，现在已经开始了相关的测试哈，我觉得这个是一件振奋人心的事情。亚纳海鲲号对2020年11月24开工，到达大约5年2个月，头一届进行畅水航行的测试，防这个工期较长。地船回应，无论伫建造机程还是经费，海鲲号甲别个国家新造的畅水舰来比，经费并无较济，工期甚至是比人较紧。强调整体进度并无延迟。公司新闻采访报道。咱的经济部长景平兴去访问美国，参加台美经济欢迎会盘的对话，而且有签订和平甲经济合作的联合声明。景平兴也表示讲，这间会谈已经有讲定真侪项结论，要来加强未来台美企业的合作。经济部长金明兴访问美国华府，礼拜去到智库大西洋理事会演讲。金明兴重点放伫咱大力推动飞航供应链，佮点出前一天伫咧经济欢迎谈判对话 EPPD， 甲美国国务次卿海伯格的相片，展现台美对话成果。那里面讨论了非常多的刚刚提到的 AI 要怎么样合作，飞鸿供应链要怎么样建制。在里面做了很多的对话跟探讨，而且有很多的结论下来。它奠定了除了这个商业上的利益考量之外，它是一个政府对政府对于未来5年、10年所界定的框架出来。台湾跟美国的企业可以在这个框架之上，非常安心的跟笃定的往这个方向来进行。台美关系超好势，金明兴参加2次举办的第6届 EPPD 会谈。所谓基础建设方面，台美同意伫架轨道卫星、海底电缆方面合作。也若无人机供应链是交予咱工研院甲美国无人机产业协会签订授权评鉴顶协议，加入国际认证。川普政府就任了后，推动式和平宣言 PAC Silica 对抗中国 AI 产业链。这届台美签订双边联合声明，达成共识。当飞鸿的供应链需求这样的趋势产生的时候，台湾的被需要跟台湾的能力就可以展现出来。因为全世界来讲，除了中国之外，另外可以在短时间，在生产面的供应链可以很快的 build up 起来就只有台湾。EPPD 会后，咱经济部甲外交部发布声明，美国国务院表示，台湾伫咧相关经济倡议当中是重要谈判。台湾的先进制造伫咧 AI 产业更加是重要角色。咱政府是表示要甲美国做伙来催促飞航供应链。不过，美国国务院敢若表示，爱伫供应链安全甲台湾合作，话是讲了细致。美国特别重视对中关系，华府也惊讲台湾的供应链会受到中国地缘政治的威胁。金明兴强调，台湾非常安全，也公开前一天去见美国参议员苏利文的这段对话。当中国在打飞弹的时候，他在航空母舰上，他从那时候就支持台湾，他现在仍然支持台湾，所以对台湾而言，我们不担心有地缘政治这样的挑战。苏利文因过伫海军陆战队30年，来自阿拉斯加选区，大力推动当地天然气出口。金明兴也搁再强调讲，台湾增加进口阿拉斯加天然气，保证能源的供应安全。公司国际记者彭祖哲，美国华府报道。咱过来关心监察院长陈菊中风破病请假已经1冬外。昨暗总统赖清德表示讲，其实陈菊进前打破病时阵就有甲请示。不过，赖清德先甲留落来，最近陈菊是搁再提出请示，但也决定要同意，互伊专心复健。赖清德也感谢陈菊为台湾的民主奋斗。请辞获准，要不要跟我们聊一下菊姐？监察长陈菊请示，总统赖清德礼拜参加民进党中央尾月了，回应媒体，讲陈菊因为中风，身体无方便，第一时间就讲要死，也考虑到爱互陈菊专心复健，所以请示有准。想要让陈局院长专心进行复健的工作，所以
赖清德表示，陈菊一生为台湾的民主奋斗，使人钦佩，后续会交予监察院副院长李鸿钧代理院长的职务。不过，就伫同一天，立法院召开政务人员权利义务法制化公听会，民众党主席黄国昌是指出，现有法制就算讲监察院长一直请假，也拢未受到限制。按照我国现行的法制，一个监察院院长没有办法在院长的职位上面履行他工作的职责。可以一直请假，一直请假，请假到他任期届满为止。敢有需要制定政务人员专法？现场的专家学者是有无共意见。国民党立委吴宗宪是主张另外设一条政务人员行为基准法，因为若比起县市长会当受到民意甲选拔法的监督，中央任命的官员煞有滥权的疑虑。他们是官派，他们不是民选，他们没有人管，所以呢。但是呢，他们却掌握了很庞大的行政资源，所以这一群毫无民意基础的这些权力者，才是我们真正要规范的对象。国民党团是希望下一任的院长会当卖有党派色彩，未来爱用上严格的同意权来审查。也有真侪民进党立委也刊文唔甘单局请辞。监察院表示，一切尊重院长的意愿，嘛感谢院长为监察职权甲人权保障的坚持甲努力。公视新闻朱宏志、吴基昌综合报道。民众党宣布要予创党的前主席关文哲来担任国家地理学院的院长。针对于外界议论，这关文哲表示讲，民众党两个头人拢会当来合作，因若若要是要合作，也是要分开，拢总有可能。而且翻头来指出，若赢大家拢是玻璃心，劣赢拢等咧看笑话。民进党团是回应讲，目前这民众党两个头人到底因是要对向行，恐惊国民党这边颠倒是较不安。前民众党主席关文哲要做国家地理学院院长，引起各界关心。关文哲是不是要中奖？民众党在权，党内阁出现两个太阳。关文哲表示，两个太阳会合作，做家己较高的代志。两个太阳可以合作，所以每个人都做他擅长的、喜欢的事情。像我当一个外科医生，你知道吗？我要去看那个华丽条都见烦。可是黄国昌就对那个很有兴趣，所以这样我们就分工合作嘛，对不对？所以我就说。那立法院就给你去处理了。那我以后专门到南部去办那个训练班。针对外界好奇，在党内相太阳之下，未来阿伯安怎合作？国会强调，因阿伯合，不过更加重要概念是南北分，彼此分工合作。蓝白合，另外更重要的概念，可以变成蓝白分。为什么叫分工合作？比如说蓝白分，有可能从分工合作之后变成分手吗？我跟你讲，世界上什么事都有啊。不然我感觉的这个蓝营的朋友们每个都很玻璃心的然后绿营的每个都这样，每个见猎欣喜。大家都非常的关注，到底是黄主席还是柯主席？黄国昌代主席不当立委之后，那他到底怎么样在就是民众党里面发挥影响力？应该蓝营会比我们更焦虑吧？立委认为，关提要安怎重新发挥影响力，一定牵动民众党内权力到路线的调整，安尼发展，恐惊是国民党爱上脑筋的一件代志。记者综合报道。咱的镜头换来看意大利，伫咧意大利南部最近是受到强烈热带气旋的损动，伫咧西西里岛一个小镇，佮引发大规模的崩山，有真侪人家厝是拢已经伫咧山坎边啊，强要崩落来。当局有赶紧来撤离超过1500的民众，初步估计，这个热带气旋是已经造成20亿欧元的损失。对空中画面会当看到意大利西西里岛尼西米镇严重崩山，大片的人家厝剩一半，佮经伫半空中，边有几台车辆也强要落去。消防人员协助居民爬登去厝，赶紧甲行李款款的。已经住买几十年的厝，这是时间都无去，居民惊吓无助，暂时撤离到安置中心。Sono momenti troppo perché io ho amiche intime veramente da una vita, abbiamo studiato assieme tutto, che hanno perso tutto. Hanno perso ed è una cosa straziante, veramente. 意大利总理梅诺尼在直升机巡视灾区，宣布当地紧急状态。边防部门警告，因为地下水也未消，整个山坡地是真无稳定，随时可以出去。伫咧崩山附近的所有人家厝拢袂使搁住，因为无可能搁回去。官方评估，这场崩山所造成的损失，恐惊有到20亿欧元，新台票大概是748亿，要重建是非常艰难。Un dato è certo, la frana
è assolutamente ancora attiva. Io stesso l'ho documentata col mio telefono mentre facevo il sopralluogo, quindi è chiaro a tutti che la situazione è particolare, davvero veramente molto complicata. Lei dice definitiva perché crolleranno le case che stanno sul ciglio? Allora, non so se crolleranno oppure no, ma è chiaro che se una casa è sul ciglio non potrà essere abitata. 这条灾难也引起土地过度开发，甲政府长期要看重地质风险的强烈质疑。居民也希望政府会当赶紧提出长期安置甲重建的计划。公司新闻郑伟仁留选编译。美国总统川普经过伊朗，讲要赶紧搁再启动核子武器的谈判，若无，因就要派出比对付委内瑞拉搁较大规模的军舰去伊朗。因过这说是引发伊朗强烈反弹，也回呛讲会来发动报复。另外，针对着伊拉克的政治局势，因为较亲近伊朗的前总理马里基有可能转来掌权，川普就大声来点名警告，煞是引起不满。美国总统川普伫社群媒体严厉警告，讲一个由林肯号航母领军的真大舰队驶向伊朗，规模甚至超过进前针对委内瑞拉的部署。川普强调，这舰队已经做好准备，必要时阵会真紧完成任务。去向伊朗发声，要求马上重回谈判桌，签署就范放弃发展核武协议。国务卿卢比奥伫国会听证会也呼应川普强硬立场。The protests may have ebbed, but they will spark up again in the future because this regime, unless they are willing to change and or leave, have no way of addressing the legitimate and consistent complaints of the people of Iran. 面对美国威胁，国际社会反应不同。甲德国、美国共声谴责比起中国伫联合国安理会采取无共款立场。中国驻联合国大使补充警告，美国的极限施压策略加军事威胁，可能会让中东的局势更加混乱。武力解决不了问题。任何军事冒险行动只会将地区推向不可预知的深渊。另外，川普炮火也指向伊拉克针对亲伊朗的前总理马里奇可能登去掌权。川普警告，若伊拉克做出一个非常坏选择，美国切断所有援助，这引起马里奇支持者伫首都巴格达街路抗议，受美国国旗和批评这是针对伊拉克主权的公然干涉。马里奇本人也强硬回击，拒绝接受任何外国指令。نحن اليوم لم نخرج اعتزازا بالسيد المالكي ولا غير السيد المالكي، لكن رسالتنا واحدة أنه لا يجوز التدخل في الشأن العراقي من أي دولة。为波斯湾的航母部署到巴格达的政治屏场，川普政府咧透过军事威胁甲外交孤立，对伊朗全方位的极限施压。在双方紧张、互相无体面的局势之下，任何误判拢可能引爆战火，互脆弱的中东和平搁一摆崩盘。公司新闻郑慧珍报道。印度最近是传出致死率真悬的这个立巴病毒的病例，包含泰国、印尼、还有越南等等，真侪亚洲的国家是拢加强机场的防疫体检。因为印度当局是强调，这疫情已经有受到控制，有追踪医护甲家属在内196个病例接触者，全部隔离了后采检拢是阴性。伫泰国的苏万那喷机场，入境进前爱先经过红外线翕相机，若发现技术的病例，就要送检查室做检查。泰国针对立巴病毒，25开始，伫咧曼谷浪漫机场、普吉国际机场等等的所在加强体检。官员讲，有发现国内夜婆有病毒。ก็ค่อนข้างที่จะไว้วางใจได้ในระดับหนึ่งว่าค้างคาวในบ้านเรานะคะถึงแม้ว่าจะมีการพบเชื้อแต่ในสัดส่วนที่น้อย。印度西面加拉邦通报立巴病毒确诊病例，自去年12月到今确诊的无到10例，追踪196人，全部拢是阴性。立巴病毒主要是带伫咧夜婆身躯顶。世界卫生组织讲，死亡率超40%到75%，无预防性嘛无特效的药啊，主要是透过轨迹或者是密切接触来传播。啊，镜头发烧、头壳痛，恶化做脑炎，甚至昏迷。1 to 2 weeks. And what this means is that it's actually very difficult to control at airports. If you've got a disease that's got 2 weeks incubation period, you know, for the first 2 weeks after somebody's carrying the infection, there's no way you can pick it up. Don't eat fruit without peeling it first. Don't drink unpasteurized or unheated drinks that have been heated to a temperature that would kill viruses. 虽然去机场体检的效果是有限，不过世界卫生组织讲，已经大部分是一细阵的菌架被摊做规大阵。目前牛津大学正咧进入预防射第2阶段的测试。公司新闻黄云玲编译。
镜头灯来看国内6当前有一个马来西亚籍中英大学的查某学生，捡获一个犯人牛肉质来甲伊性侵杀害，1审、2审甲经1审拢总甲伊判死刑。不过今仔日经2审宣判讲，法官认为伊有教化的可能，毋是义无杀人，所以甲伊改判无期徒刑，褫夺公权一世人。这个判决是互家属实在无法度接受。对岸全部都唔讲话，伊是台西马来西亚籍女大学生的牛玉智。2年前，伊掠走来台湾读中英大学的马来西亚姓郑的女大学生，用锁算对方的颔棍，甲伊性侵。抢走之财了后，佮甲伊抬死，骗掉尸体。1审、2审，经1审拢判牛玉智死刑。29透早经2审宣判，合议庭认为有教化的可能，无属于义谋杀人。专案罪嫌并化强制性交杀人，对死刑改无期徒刑，褫夺公权一世人。强盗罪改判8年。被告并不是事前预谋性的有计划性杀人，因此对被告的非难评价不得高于计划性杀人，也不得高于杀数人的情形。高雄高法院表示，牛玉智本地计划性侵抢钱财，发现死者反抗超出预期，才甲伊抬死。袂当以成准备锁就认定有杀人的预谋，也经过相关单位鉴定了后，认定有教化的可能。这是合议庭再三讨论了后的判决。法官认为，梁姓被告并非一开始就有计划的性侵且杀人，而是性侵过程中未能得逞，因此才起意杀人。所以高等法院法官认为，梁姓被告的恶性比一开始就计划性的杀人还要来得轻。实务上并没有一个客观的一个衡量标准，法官会根据被告他个人的主观学历、经历，还有他的犯罪手法、犯罪手段等等情况做综合性的考量，去判断有没有教化可能性。法界认为，敢会当教化，实务上较无客观评估的标准，真侪是由法官综合心情研判。也律师认为，这个判决较偏向考虑被告人权，恐惊互家属真歹接受。面对这个结果，家属透过文字回应，未当接受这款的判决。中央大学是回应尊重司法的判决，提供家属心灵支持，专案可以当上诉。公司新闻参报道。进前甲一岁囡仔开苦读教师的年宝姊妹前几工2审维持判当刑，因那迄当阵负责去查访的社工是互人依照过失致死的罪嫌起诉，今仔日也开庭审理。透早就一大群民众聚集伫咧法院的外口来表达不满。面对骂声，伫福田明县站的社工真紧行入法院，不过伊身影出现，就引起怒火。开案县老领导者问2审维持当判，即马焦点转向县站的社工，外界也做伊涉嫌轰炸失职，出庭受审的言行。很不可思议，既然做错事情认罪不就好了吗？干嘛要这样？希望司法正能够公平。这摆开庭重点伫问证人，因为社团社工辩称毋是组织社工，主场督导责任伫本山沟通中心也质疑访视规定无强制突袭访视。不过到庭组成的台北市社会局科长反驳，开出收养业务，甲社会局有关系，强调是领保甲地方私下协商。佮表示用台北市标准访视就是免提前约好。不过专案也出案外案，顶一摆组成的本山沟通中心访视员林心竹被发现涉嫌假造轰炸记录1期，被函散检方警办。因为社工才是罪魁祸首，他是导致凯死亡的主谋之一，他是凶手之一。因为如果不是他的话，凯不会死。任何一个只要尽职正常的社工，都可以把凯随时救出来的。原本这摆开庭传出凯阿嬷会出庭作证，不过最后无出来，甲咱律师到庭。即马专案审理就要结束，各界拢咧密切关心1审的宣判结果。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这苦毒案，受到虐待或者是无老爸老母会当来照顾的囡仔，依法是爱互人送去安置中心。不过，有民间团体指出，这卫福部的替代性照护是拢集中伫咧即时救援，也有事后的追究。民间团体就提出6大诉求，呼吁应该嘛爱来照顾囡仔的心理状况。若阵囡仔受到严重的苦毒，照这个时阵，政府就要介入，提出替代性的照顾来安置囡仔。不过有民团指出，卫福部的资源拢集中伫咧即时救援和事后追究责任，针对囡仔受害以后的身心状况欠缺处理。
有一些孩子，他在生理上就是已经遭受一些不可逆的伤害，例如被打聋或者是被打瞎，所以我们才会认为说，进到替代性照顾系统的孩子，他们其实是好不容易从这些伤痛当中活下来。那所以我们也很希望制度可以为他们多准备一些资源。另外，安迪明指出，安迪中心100位内面，可能有13个离校是身心障碍者，因需要的照护会更较多。因也发布一份民间版替代性照顾政策白皮书。提出6大诉求，关心囡仔的身心状况，建立分级的制度，要求国家培养第一线机构人员等等。卫福部也做出回应，讲因会参考民间的版本提出修正。有关这个我国儿少替代性照顾政策，我们从去年都有在做一个修订。那今天其实民间提出来的版本，我觉得也很好，因为政府有政府的视角，那民间这次他们实务的问题如果提出来，刚好我在修正这个国家的替代性照顾政策可以一起纳入。卫福部指出，目前修订替代性的照顾方向，和较早有真大的无同。早期的安置中心是以父母失踪死亡的家庭为主，现在囡仔大多数拢是受暴力苦毒，因会跨部会合作，协助因读册、看医生，也是找头路等等。记者台选林旭凯台北报道。今年的过年有歇狗日，这医疗的资源就正受到关注。进前伫咧29暝，阁有初1到初3病院有看病比例是上低。今日卫福部就宣布讲要增加奖励，病院回报讲要来看病比例是已经超过70%，而且也有开设资讯专区，让民众会当赶紧来查到，敢会当去看病。2026年新正年头9日的假期就要到啊！过去因为门诊诊所休困，所以急诊出现1.5到1.7倍的人。为了预防急诊拖几个月的状况，卫福部先传咧等。在健保的部分有各项的加成奖励，包含开诊的奖励、收治住院跟急诊的奖励、开诊的情形，所以目前还在调查当中。不过呢，以到目前的讯息看起来，那么开诊率已经确实有比去年提高。卫福部长赵崇良表示，会为患者分流、增加医疗量能等等开始，嘛推出奖励加成方案，导入16亿的加成奖励，鼓励诊所服务，嘛会加设资讯专区，让民众伫咧外地，嘛会使查诊所看病的需求。最重要的是让民众清楚什么时候到急诊。什么时候其实在这个就近的这个基层诊所看就可以，重点在这个地方判断这个需要去紧急就医的那个要件是哪一些。立委嘛点出，卫福部为2025年11月就推出休困日紧急症中心 UCC， 看诊的人量能无统一，尤其是台北市每个月大概40个人上加，要避免民众第一时间走急诊，应该建立明确的看病指引。卫福部嘛应讲会伫咧2月初杀出来，真的要确保他们要给的要给。这个跟委员报告哈，这个款项我们是用专款特别去支应，所以它没有点值的问题，它就是1点1块钱。如果该给而没有给，那医院也有可能会涉及到侵占公款的刑事问题。立委建议补助款要限期汇集，嘛要用一个查核处罚机制，让补助用到位，加成奖励确实分予医疗人员。公视新闻王建庭、谢正廉台北报道。疾管署公布，国内顶礼拜类流感门急诊去就医的人数是超过11万人次。疾管署也提醒大家，目前全台湾流感疫苗是已经存无到13万剂，尤其花莲、金门、澎湖、甲马祖存无到500剂，提醒高风险族群要把握时间，赶紧去注射。诊所内底拢是担要看病的民众，天气寒，流感疫情也爱细腻。根据疾管署的统计，顶礼拜增加14例流感重症，5例死亡，而且类流感门诊急诊人数超过11万人次，比前一礼拜加3.9%。小儿科医生指出，除了因为天气较寒，大家洗手意愿变低，加上休寒，有的家长要带囡仔出国，国外流感当咧流行，风险就会提高。旅游的人开始变较侪，天气较冷的关系，所以密闭空间的活动会变较侪哈。冬天老师很少人会愿意去外面吹风啦，所以室内活动变多的时候，其实传染就会增加。
预防流感避免重症上好的方法，就是注预防射。疾管署宣布，全国流感疫苗剩13万多筒，其中有4个县市：花莲县、澎湖县、连江县、金门县剩无到500筒；新竹市、高雄市、屏东县、基隆县也剩无到2000筒。疾管署提起这波资料了后就无啊，若是民众有要做卡手，就要较紧的。这一季的疫苗打完就截止了，就不会再有增购，所以我们一直在呼吁高风险族群尽快接种，因为有80%几的重症的都是没有打疫苗的。若流感疫情伫咧春节，敢有可能进入流行期？疾管署认为阁需要观察，不过目前看起来机会无大，因为今年国内做流感预防射的人数较侪，疫情就较袂行起来，民众得当安心过好年。记者陈选林旭凯台北报道。有环保团体早起去到行政院头前，搁再来呼吁行政院长杜英泰，都要重视中南部这空污灾民的困境，而且要求赖清德政府应该提出相关的立法，这 AI 的发展应该爱使用绿电，而且应该爱省电。来见面甲环团的代表去行政院，要求政府都要实质减少涂炭，而且装作非代执行长黄仁勋甲行政院长杜英泰。呼吁政府唔通阁用半导体扩大、甲 AI 发展、用电需求增加为理由来延长减少涂炭。为民党内环团代表不满，讲民进党讲要用10年的时间能源转型，唔过到单因素的要是垃圾的空气。很羡慕你们天龙国的人，天空是看得到蓝天的。10年来检验这个政策，它是跳票的，他犯了严重的诈欺罪，他就是一个政治诈欺犯。赖建明顶礼拜开记者会，呼吁大家减少涂炭，并无得到政府具体的承诺。因讲袂放弃真情，一直到赖总统听入耳。如果左院长听无听到，故意不回应，我们被迫去讲到较顶头来听，我就去民进党中央党部。环团代表强调讲，上好的能源毋是热能，是爱节省能源。民进党连续执政要10年，应该提出相关能源效率的法令。AI 要绿电 ，AI 更要节能，请 AI 卓内阁提出更创新、有效的能源效率法草案。经济部前一天伫人民册讲，台电持续减少涂炭，这10年空污的排放已经减77%。针对排放量大的台中电厂，会投资441亿，甲设备升级，用天然气来取代乡涂炭，走向无烧涂炭的目标。若新台电厂的空污嘛减99%。环境部嘛公布112年主要空气污染物排放总量，比110年减12%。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环保的议题。最近有民众伫咧网络看到真侪小型焚化炉的广告，怀疑这款物件到底敢会当使用？环境部调查落去，发现竟然是有150多条这款的广告，强调违法设置焚化炉烧物件制造空污，相当是会当罚到2000万，已经发函要求民册甲这寡违规的设备广告隆重撤掉。情况哈。它处理起来是没有烟的，而且速度很快。影片内底介绍这个小型焚化炉有偌好用的口碑，有明显的中国口音。另外，这个影片嘛同款中国口音，咧推销讲焚化炉有偌高烧海绵、汽车椅子啊、甲汽车椅座拢会当烧，而且无烟。橡胶、塑料广告牌都是没有问题的哈，只要是易燃的，都可以用我们的无烟炉来进行处理。面册顶面类似的影片真多，有的单纯是第一影片。有是伫个影片内底介绍欢迎加赖联络，记者和业者联络，业者快速回答，表示讲这款小型焚化炉有得买卖，而且是中国製，介绍是5万95万不等。不过环境部早就宣导讲，违法设置甲操作焚化设备，相当罚2000万。也因为它没有污染防治设备，可能对我们的环境造成重大影响，尤其燃烧过程很容易造成戴奥辛的产生及粒状污染物及重金属的排放。像这种小型的焚化炉在运作的时阵，明显有绿色的火焰，代表内底有氯会产生戴奥辛。另外，无废弃不清理证照用这款的焚化炉，上悬会当处5年有期徒刑。环境部表示讲，已经请民册汰掉相关的广告，要求将这些广告下架，并对于相关连结予以封锁。民众如有发现非法设置焚化炉或焚烧废弃物的行为，请立即通报。
目前全台湾还未查到有人违法购买使用，不过各地环保局拢有接到民众打电话来问讲，用这敢有违法？环境部讲，这不是省钱的好cases，颠倒是违法的陷阱，已经敲做到超过150支类似的影片甲广告，到2倍为止，阁会当看到部分广告还未提掉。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嘉义市西区的中正路甲西门街路口，因为假无青红灯，请不时就会发生车祸。附近的店家就甲这监视器少年所翕到3件车祸的画面放伫咧网络，希望相关单位会当赶紧来重视这个路口的问题。民众的监视器翕到嘉义市这个路口机车甲汽车相撞的车祸，想袂到时间过4天，同一个路口佫发生2台机车相撞的代志。附近的店家甲路口相煞车祸的画面放伫网络讲，去年才有10多件车祸，即摆佫开始休寒，车甲人会佫较侪，希望相关单位重视。有时候都骑很快啊，到十字路口都没有停。不行，一个白弄就坏了。这个伫嘉义市中正路甲西门街的路口，虽然有爱停车等待的号志，不过一个人经过的时阵，也是无注意嘛无减速，所以才会不时发生车祸。嘉义市政府交通处表示，这个路口因为人甲车的量无够标准来设置青红灯，会来加强爱停车等待的号志。加斑马线跟平底线那个有改善一些。本处将采视觉加强版的停让标线，例如红底白色的停字，来增强知道用路人通过路口时应停车再开的交通规则。警方调查，这个路口的车祸拢是因为骑车塞车的人无遵守停让的标志。而且经过路口的速度拢伤紧，才会来发生意外。呼吁民众伫无青红灯的路口爱先停车才搁驶，才袂违反交通条例，减少事故的发生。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过年过节关怀独居的老大人，屏东县政府甲民间嘅企业团体对今仔日开始去发送爱心鸡汤，互县内4400外的独居的老大人。而且县府今年嘛向中央争取到超过9000万的补助，要扩大独居老大人的关怀服务，全面来普查落实在地照护。3、2、1。县长六百二落去送鸡汤，予独居老人的活动起鼓，有的车邮局寄送，嘛有社工骑脚踏车前往独居老人的厝，亲身送爱心鸡汤，予4400位家己大的长辈伫过年前感受到社会温暖。主办的屏东基督教病院已经连续举办23档啊，不过屏东县独居老人的数量是逐年在增加。我想这个20几年来这样的累积是各界的协助，那有我们政府公部门的帮忙，那才能够给我们的独居老人在寒冷的冬天有一个温暖的一个热鸡汤可以饮用。应该台湾都是老人化越来越重嘛，那我们也会想要说尽一份企业责任来帮助一些社区老人关怀活动这样。根据屏东县政府去年统计，独居老人已经有4300外人，有的是囝儿逝世，拢伫外县市食头路，甚至有的是无生嘛无伴，拢无人照顾，而且4300是有通报的数量。屏东县政府今年暗算，针对3万外的户口独居的民众进行普查，才有法度确实掌握独居的人数，提供关怀服务。独户是不是一定独居？不一定，他独居却不独户的长者，就非常需要仰赖我们的社区去通报给我们。只要我们接到社区的通报，我们一律也会把它纳入我们普查的对象里面。县府表示，有向中央争取9100万的补助，扩大独居时代关怀服务，唔但加强访视和送饭，嘛要甲运动和社区资源带入去长辈的生活，希望降低独居的风险，让时代袂阁感觉孤单。记者柯永杰屏东报道。文化新眼界来看，民间有电影的公司打算要伫今年底到2028年期间，陆续推出台湾文艺3部曲的电影，分别以黄土水、陈定波甲洪闹三个具代表性的台湾艺术家做主角，希望会当拍出互台湾人真骄傲的台湾故事。台湾国片的成绩一年比一年较好，嘛愈来愈受到民众关注。民间也有电影公司推出台湾100计划，来开发台湾100年来有台湾的意识甲价值的重要故事，然后透过影视作品来传达台湾的精神。打算要伫今年年底到2028年陆续推出台湾文艺3部曲，跟历史有关，跟我们的英雄人物有关，跟我们的重要的关键发展有关，跟台湾精神有关的这样的电影，都能够一部接一部的推出。
这3部台湾的文艺电影，分别以《黄土水》、《丹顶坡》和《王闹》3个真有代表性的台湾艺术家做主角。其中观众上紧就会当看到，是日本时期作家王闹的故事《天光前的恋爱》。拍算伫今年第4季完成，3部曲的导演甲制片表示，会来拍这3出电影，是因为因拍拼佮热情的精神，正值咧咱传承。从100多年前、30-40年前一直到现在，这位艺术家的故事好像可以承载跟透过理解这个艺术家的生平跟他的艺术创作，可以更靠近台湾的某种精神。不管时代的演进用100年来计但人们台湾人们年轻人的那种热血是不变的，这东西是不变的，是可以传承的，也是必须被传承的。所以这个影片当然有这个电影这个故事，当然要有被说出来的必要。电影公司表示，这3部电影的制作会尽量把过去迄个年代的状态呈现给观众，所以声音和字幕的部分会有台语、华语和日语等等，希望拍出予台湾人值得骄傲的正港台湾故事。记者陈心东、王志光台北报道。再来看文化总会是用办道的概念来拍影片，要互各界来了解台湾除了科技以外，也佫有真侪充满实力的产业，希望会当发展台湾这个亚洲创新投资平台，鼓励台湾的产业同齐来打造护国山脉。我们跟街头艺人不太一样。好，是安怎不敢？我们是一个职业的表演剧团。伫本岛甲观众介绍国内真有代表性的马戏团福卡萨，一定少年家伫2011年创团一步一卡印，甲台湾马戏团组起来，甲当已经去过8个国家城市演出。这是中华文化总会甲证交所合作拍的系列影片《创新办岛》第1集，希望透过文化力量带动外界更较关注台湾的各种新创产业。创新从来就不是说看起来有多么了不起，而是你与这个社会有没有更多的连结，让更多人愿意靠近，然后愿意理解我们，然后一起想象未来的一个可能。文章这个用台湾办道的概念，希望让外界了解台湾那科技一定也有真侪有发展潜力的产业甲人才，就那像一出又一出的好料理。证交所身为证券市场的营运管理机构，嘛希望结合文化创新的眼光，甲发展亚洲创新投资平台，鼓励台湾侪新创产业同齐来打造护国群山。我们透过影像的力量，让大家看见，不只是创新的人才，不只是文化的产业，我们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去跟大家分享这样一个态度，如何不断的向前。我们除了希望有更多的企业在创新板上市，得到资金的攫注，变成我们刚才提到的护国神山群们。我们一系列的相关的影片的推出，我们去发掘台湾有更多的新创的力量。文章希望透过影片，无共主题甲专业领域，对国家产业发展和人才培育等等的层面，让侪民众了解无共新创产业安怎用创新的方式向世界公认台湾的故事。记者卢尚如、谢桂林台北报道。今日天气啥款？咱交予台记台 AI 手机主播唐啊。今仔日东北季风减弱，一时开始变小咯。受到辐射冷却的影响，各地早暗的天气悠然会较冷。中南部的日夜温差大。再来看各地头的详细资料。好，感谢唐阿宝气象，感谢您收看今仔日公视台记台中岛新闻，我是丁阿俊，咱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再会。